好，下面呢，咱们再给这个游戏啊添加一些音效啊。那我们希望它在游戏开始的时候啊能够去播放音效，然后并且当它在进行射击的时候啊也会有一个音效。好，那这样的话，咱们来看这个音效怎么去做啊。音效的这个文件我已经准备好了啊，这有2个文件啊，一个是游戏开始之后的一个背景音乐啊，一个是射击的一个这个枪声的音效。好，那这2个音乐呢，我们播放其实非常简单啊，咱们只需要在页面上来添加2个标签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在页面上添加2个标签 ，audio， 然后这个呢是背景音乐，添加一个 ID 啊，这写一个 BG Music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再添加一个枪声的音效。好，这写一个杠，这样这2个元素都有了之后呢，我们在游戏开始的时候让它去播放这个背景音乐。好，咱们先去播放一下背景音乐啊。好，找到游戏开始，在这里啊，点击的时候游戏开始。那么这时候呢，我们去播放一下背景音乐。背景音乐，第2 play。好，我们试一下看看行不行啊？好，咱们打开浏览器，来，我们试一下。好了，可以看到现在咱们点击开始按钮的时候啊，就已经播放背景音乐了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让它在进行射击的时候啊，去播放射击的一个音效。那射击的音效呢，我们给它稍微封装一下。咱们找到射击的代码，这是绘制子弹。好，这是发射子弹，在这个事件里面啊，它去发射子弹。好，那么也就是说，我们在这里呢，去播放这个背景的音乐啊，播放这个音效的这个音乐啊。好，那我们去添加一个函数 function shoot music。那么这个枪声的音乐在进行播放的时候啊，我们先找到这个枪声音效这个元素。好，先设置一下它的 current time 啊等于0，然后呢再让它进行播放。好，之后呢，每次进行射击的时候，我们都调一下这个方法。来，接下来咱们试一下。好，可以看到现在咱们这个音效就已经添加成功了啊，背景音乐和枪声的一个音效就完成了。那这样的话，咱们这个游戏就算是完成了。好，那感谢大家的收看。